们现在再来谈心脏骤停，它跟脑中风最大的不一样是，心脏骤停一定昏迷不能表达，了解我的意思吗？那脑中风有时候是清醒的，这一点就不大一样，对吧？好，那它跟癫痫有没有不一样的地方？有，它即便脸部跟手或许有一些动作，但不会像癫痫这样抽搐有力，那脸部剧烈变化、扭曲变形，它绝对不会，它只是刹那间，然后一闪即过。所以，这是它跟，也就是心脏骤停跟脑中风还有癫痫最大的不一样。但有一点是很难分辨的，就是万一脑中风也昏迷不醒的话，那跟心脏骤停有没有一样？哇，这时候就一样。所以遇到一样的时候，我们的处理方法，因为癫痫不会立刻死人，但脑中风会怎么样？立刻死人。只要你遇到昏迷不能表达的时候，这一刻直接怎么样？直接按上背部了，他就是处理是这样。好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一段，就是他如何区别，那整个预后也要稍微讲一下。心脏骤停一定死吗？不一定。你看哦，如果心脏骤停一定死，西医他们说是心肌梗塞一定死，那他们也量啊，量呼吸啊，心跳也不跳了，然后甚至法医也开死亡证明。但是我们常常会看新闻哦，有些人送到殡仪馆又活过来的，你们有没有听到？有啊，这种新闻常常见到啊，各地都曾。那如为什么死了还能复生？这个就讲不通了。如果心脏停止是代表死亡，那为什么又有人活过来？他已经停止了一段时间，也量不到了，呼吸也量不到，那送到殡仪馆了，那个都有法医证明啊，那为什么他又活过来？那不是把医学打了一个脸了吗？是吗？而这种又不是单独的事件，常常发生，但每一次发生，西医都说那是奇迹，对吧？一句话就带过，因为他无从解释。好，但我再讲一个故事啊，就是志工跟我讲，就是有一对夫妻啊，他们坐计程车的时候，然后老公就突然间在计程车上就昏迷了。那这个昏迷到底是什么，就没有陈述了。那太太很紧张，那司机说啊，反正你帮他按摩一下，随便按摩。那他就真的开始乱抓了，抓一抓，一两分钟他就起来了，也没事。他没事，但是太太还是不放心啊，就把他送到医院检查。啊，检查了老半天，医院说没有事啊，他没有什么问题啊，所以他们又回家。他回家，先生就上二楼。结果隔一段时间，先生下来跟他太太讲：“我刚刚又倒下去了，但是自己又醒来了。”哦，他太太一听，很不安心啊。那医院表示检查太草率了，我们再去。啊，那又去了。医院哦，又把他留置，然后又检查了老半天，说啊，真的没有问题耶。然后要不然这样，你如果担心，干脆办住院，好，我们留置观察，这样你就放心了嘛。然后清晨5点多又发作，就死了，死在医院了。这下子医师总算看明白了，那看明白也来不及，所以几乎可以确定，他前两次，其实每一次都是心脏骤停。了解吧，那只是怎么样，他还有热能又可以恢复，是这样来的。但是恢复了之后，你只要有停止再恢复的时候，医学是检查不出来的，也就是船过水无痕，是这种情形的。所以你别指望医学这么发达一定可以看过那个痕迹，看不出来。所以他们说心脏骤停是没有预兆的，也检查不出来的，那就是一个盲点。所以为什么只要他们说的有心脏病史的人比较容易发生，他们也只能推测，
说种种说法，但我们要让大家了解，也就是心脏骤停，这样看来，有些人停止了还可以怎么样？再恢复，再倒下去，再恢复，好，这是一种状况，所以有自己苏醒的，但也有可能倒下去，就再也醒不起来。但倒下去那一刻，如果有人按对了开关，因为它是属正，多属他处体相嘛，这时候你一定要找到大开关。如果有事实的人按对对的开关，他就会起来。就好像我们指头痛，我举一例子，有时候你不按开关，他有时候自己身体也会修复好哦，指头也会无缘无故就好了。但有一些你没有把开关揉开，他有时候痛一两年都还在痛，他也好不了。所以有些一定要按对了他才会好，对不对？啊，如果是本处体相，你怎么按都没有效啊，那又是另外一个状况。那用这个来比喻，就足以解释这三种心脏骤停。有分三种，在临床上不用修理它也可以苏醒。第二个，一定要修理才能苏醒，也就是经过按推大开关。它有些按了也没有效，就是它已经是本处完全停止了，那这时候就要内外热源，这样了解吧。所以大致分成是三类。好，那我们的现有医学啦，能处理哪几类？我认为以现有医学大概只能处理第一类，也就是倒下去它会苏醒，所以你不按它也会醒来，按了它也会醒来。为什么？那第二类 CPR 有效吗？我怀疑，因为我认为不可能。为什么？它按错地方了。心脏的问题开关在哪里？在背部啊，我们一入座已经清楚不过了，怎么会按前面？前面是患处。我原始点一路研发，最大的禁忌就是患处不能按，这是绝对的。你们不信可以任何地方试试看，没有一处不会让我猜中，也就是逃不过我的法眼。比如你指头痛，你在指头一直戳，戳到最后指头会好吗？不但不会好，还会更肿痛，对不对？更加严重。你膝盖痛，你不信你在膝盖搓揉看看，越搓揉越肿痛，都是这样的。那你心脏有问题，你一直压心脏，心脏还会发炎呢，只是它已经死掉了，也不发了，是这样。所以按错怎么会好？你不信你再试试看。你指头痛，你一定按这里就有效，你按到屁股有效吗？一定没效啊，何况按到患处，连他处都要选择最近的，那你们就知道。那我敢保证，就像脑中风，我刚刚放给你们看的，处理异常或处理患处是不会好的。他处体相一定要找怎么样开关？那我说西医有没有他处体相的概念？没有，我昨天在调音篇已经讲得一清二楚了。如果正倒下去，这个是属于正，那正多属他处体相，也就是找开关。那西医也知道要找开关，但他找到患处，也就是找到死路一条，那完全没得救。那西医完全没有这种概念，也就没有中医那个穴位的概念，还有原始点，所以它本来就是一个错误的。我这个光盘是要流通全世界的，所以我讲的这么直接，绝对经得起考验。这里绝对是错，没有什么好讨论的。如果这个是对，那我的所有理论全部都是错。但问题，我治了那么多人心脏所有的问题，我按上背部都有效，没有一个无效的，只要他处体相就一定有效。那我这么笃定，我就知道这里有没有开关。你们要晓得啊，我要找出一条脊椎七处原始点的时候，我花了多少年？5年，全身没有一处我没有摸过的。你们别以为我一开始就在找脊椎，就在找七处，哪有那么神的？我是头什么前后左右我全部摸了，前面有开关没有开关我可清楚了，也就是你们只要动手，我大概知道你们能治几分了，你们按的位置在哪里，我大概就清楚了。所以我是这样走过来，前面哪有开关，
前面肋骨这里是舒缓的开关，小开关，你胸闷这样搓一搓还稍微有效。那我以前还有这里也有开关，前面我也都找过，所以他一摸前面我就知道，西医完蛋了。我已经花了5年在无数的患者身上做出结果来了，所以我很清楚，位置错，不可能解决开关，所以这个是属他处体伤，所以根本不是西医能够涉入的。但是他现在老大说了算，他只会处理患处，但正是属他处体伤引起的，所以你们就知道这个还用说吗？所以我们的医学说死了那么多人，他们也都知道，但是他们现在说没有原因，没有怎么样，那很危险。大家都要学 CPR， 大家都按错的地方，那你们也是这样学。所以我认为按错还会起来的，一定是第一种，不按也会起来。那按了会起来的，一定是用原始点按了才会起来，因为这个才是正途，这个才是开关嘛。好，这是一种。啊，另外一种，第三种最可怕，就是怎样？它来得很快，但时间非常短，也就我预估啊，2分钟内你没有动手，它大概往生了。也就它来得很急的时候，你的出手动作不能太慢，只有2分钟，不是像西医讲的3-4分钟，了解我的意思吗？哦，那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，那我们大致分成这三类。好，现在我们来教你们看看，到底这个是癫痫还是中风还是心脏骤停。我们先放一个案例给大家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先放主持人这一个猝倒之症。啊，下面我来回答主持人这个问题。首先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河北工程大学的在校学生。啊，下面我来回答主持人这个问题。首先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河北工程大学的在校学生。我先问你们，这个是什么？心脏骤停、脑中风，还是癫痫？啊，心脏骤停，癫痫会抽搐啊？他有抽搐吗？他好像眼白掉上去，对不对？你只有眼白掉上去，你就判断癫痫了。哇，那你很厉害啊！那脸部也会表现呢。我刚刚有讲心脏骤停，脸部会微微表现呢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答案我先不说，我们就把它咔咔咔嚓。我开始来放心脏骤停给你们看。我们先来看几个哈。心脏骤停。他会紧张，那么紧张，没有，不会紧张啊。我就是这一个团队，我参加很多团队哈，我当过很多很多的会长，有100多个人的会长，都是。可是呢，没有这个团队这么温馨，大家真的很亲，感觉很亲，而且每个人乐于奉献，乐于给予欢笑，乐于给对方快乐。这是很难得的。嗯，所以我就问过了，哎，对，另外来当护士，那就走了。然后你们有没有注意他最后有没有在摸心脏？手捂胸口，哦，你别小看这个动作，其实他那时候很可能心脏已经怎么样停止了，那最后反射动作就咔倒下去。所以心脏骤停他来得很急，他表达的时间怎么样很短，了解吧？所以手有一点表现，手捂胸口，那是第一个比较典型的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其他的。
国标舞业余组对抗赛，林姓男子和女舞者跳摩登舞，姿势表情很到位。没想到比赛结束后，林姓男子突然手摸胸口，坐在椅子上不舒服的模样，没多久倒地失去意识。一同比赛的女舞者连忙扶着她，还有人冲上前 CPR 急救，一旁则是有人帮忙扇风解开林姓男子的舞衣，所有人都急坏了。救护人员一抵达，立刻 CPR 电击，五分钟后将人送医急救，人宣告不治。一般都是一分半钟至两钟，我们差不多一分钟左右我们就 ending 了。所以说他只上场跳了一分多钟就对。这起猝死意外发生在17号下午，57岁林姓死者有心脏疾病史，因为热爱国标舞，报名狮子会举办的比赛，参加这次不计分的业余组选手对抗赛。比赛前都好好的，比赛后却倒地猝死，让现场比赛的人员感到相当难过。这个记者在报道的时候，他有讲，他要倒下去之前有没有？比着手胸口有没有表示很难，但是借摸着顺便倒下去。其实在摸的过程中，这个时候心脏有没有停止啊？我认为已经停止了，因为停止了，然后他反射动作，因为还有热人，你知道，就像车子停着还可能叩叩叩叩出现一些声音，这个是微音啊，但是应该已经停，所以他摸着的时候顺便倒下去。你别以为好，你摸着心脏还在跳，然后停止了，我倒给你们看。那这样想法就好像我们什么都是被切割的，了解我的意思吗？他一定有心脏有问题，他才会摸嘛。那他停止是很快，刹那就停止嘛，所以倒下去了。所以到底是先摸再心脏停止，还是先停止再摸？你如果说先摸再停止，那摸的时候还没有停止啊，那他就不应该先知道啊我心脏要出问题了，对不对？那也就是心脏出问题了，他知道了，他要摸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，他倒下去了。那这样说来，到底是先停还是先摸？那这样道理就很简单嘛。所以我这个问题就想了很久，哪有我还没有知道我就先摸心脏，然后果然心脏继之而停止，然后我倒给你们看，这个是不可能。所以他在摸的时候心脏已经同时怎么样停止了，只是一个反射动作，这样了解了哦。所以心脏停止，他还会有脸部表情，有时候手部还会有什么样稍微动作，但你不要看那个已经差不多停止了，了解我的意思吧？我这样讲你们听懂吗？懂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哎呦，好，你们对生死还是很在乎的。好，那我们继续再来看一个，让你们多看几个，因为我们反正人只能死一次，但多看别人一下，我们也可以预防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参会主持人。心脏骤停。状态了，挺半天了，你看手都紫的，手已经这紫的，这才也就三分两分的功夫，也不知道是啥情况。啊，手也最后也淤青了。好，你们看他叫倒下去，前面应该比较清楚，有没有看到他眼睛一直在眨？就是他要倒下去的时候，讲，然后眼睛一直眨眨眨，然后眨了。扎了几下就倒下去了，所以脸部有没有变化？有，这个是蛮明确的。
脸部有一点变化，然后就倒。哎，所以他在扎的时候，心脏已经差不多怎么样，停止了。但他没办法讲出来了，因为已经都停止了，那只能用一些娱乐，在想表达的时候，他嘴巴也可能张不了了，然后只能用眼睛扎几下就倒下去。好，这个也是一类型。好，我们再来看猝倒之症。大家好，我们是91F5。他要倒下去，他自己好像知道，对不对？但来不及，他要走去要扶人，有没有？你认为他那时候心脏已经停止了吗？还是没有？他还在跳，所以他赶紧去。应该这么说啦，停止，他心脏已经出问题了，所以他要赶紧去靠人。那时候也接近停止了，了解我的意思？反正就是快停止了。或是已经停止了都有可能，停止了他还会有下意识想要怎么样，但是已经都来不及了，所以讲也讲不出话来，有没有？他很多热人都已经不能行使了，所以他一定是心脏先出了问题才有 下面的动作，了解我的意思吗？哪怕是下意识，所以心脏停止还会不会有动作？会，刹那间还是会，但那一个很快就会过去，对吧？应该这样解释比较合理啦。那如果都没有，心脏都没有问题，那你干嘛已经预先知道了？一定是已经有问题了，那就反正在心脏骤停的过程中，它已经那个了。好，这也是一类型。那我们再来放一个唱歌的，心脏骤停。好，这个要倒下去，他好像知道哈，心脏有问题，他要扶着，有没有？然后就完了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我们的郭金发，好不好？遗憾的消息，72岁的歌王郭金发昨天晚上在高雄卫武营演唱他的招牌歌曲《小巴掌》时，人突然往后倒。虽然旁边有人立刻进行 CPR 送到医院急救，但最后打了30剂强心针，还是回天乏术。最后因为心肺衰竭抢救无效，宣告死亡。
金发突然往后倒下，主持人冲过去立刻大喊：“有医生在现场吗？”刚好有一名乐师会 CPR， 立刻上前帮忙急救，救护车赶来，将人送到国军802医院抢救两个小时，在晚间7:19宣告死亡，享受72岁。好，国军发又是一类型，他脸色还来不及表达，对不对？比上一个歌星还表现得更怎么样？更强烈，他直接就倒下了，啊，都什么都还没有表示，那表示他心脏也是停止，那所以心脏停止都是刹那间即停止，也许停止了，你还可能有一些最后的反射，了解我的意思吗？反射一下那就没了，你想表达也来不及了，哦，那这个就恐怖了。那我们来看哦，这几类如果还要再细分哦，我认为像他还知道蹲的那个，如果及时帮他解开关就有效，或是郭金发这样来得及，虽然立刻停止，你马上刺激他触底伤，或许还有抢救，但郭金发遇到的都是 CPR 的，没办法。然后他是属于几乎可以属于第二类到第三类型，简单讲一定是二三类的，一定要有按才会起来，在短时间，那错过这个时间就起不来了。那这几个人几乎都是这样，所以你看哦，所以我一直在说 CPR 当然也会救醒人，错误开关能救醒人，那你捏捏脚摸摸手也会起来，一样的道理，因为这里按错都会起来，那你其他按不是也会起来吗？一样的道理啊。那所以你万一学 CPR 的遇到二三类型，你几乎就是弃手了，那这样对民众的保障大不大？根本不大。好，那如果是二三类型要按才会起来，尤其他的时间我说过都很短暂，可能2分钟内，你不用没有起来就不会起来了，那2分钟按不起来，如果你不要从前面，因为前面会消耗热能，你按换处啊，而且这里压大部分 CPR 那个压的都很猛啊，你看那个国标舞那个哦，大家轮流这样，那谁受得了？正常人也受不了，那按一按不死也得死了，是这样情况。所以如果你按背部，我们要求的时间都很短，那如果按了没有效就知道它是怎么样本处体伤，那一般如果我认为即使啊在2分钟内，你只要立即只要昏迷你判断不出来就按上背部，因为他脸部会不会表示心脏骤停，脸部会不会表现？会不会？会啊，那个眼睛还会眨，有没有啊？有些脸部还是想表达什么，有没有稍微微微变然后就倒下去，有没有？或是一直摸着胸口呢，有没有？有一些脸部稍微动，所以你在刹那间看到这种脸部或眼部表情的，不要立刻做判断啊。所以你说第一个是癫痫还是脑中风还是心脏骤停？好，那我们来解答一下第一个，我们来看答案。猝倒之症啊，下面我来回答主持人这个问题。首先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河北工业大学的在校学生啊，下面我来回答主持人这个问题。首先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河北工业大学的在校学生。大家好，我是邯郸广播电视台的新闻主播。首先呢，感谢大家对我的关心和支持。那因为前一段时间的生活和工作节奏都比较紧张，所以昨天出了一点小意外，让大家担心了，非常抱歉。今后呢，我会锻炼好身体，继续工作，然后也希望大家可以继续支持我的工作。所以这个肯定是怎么样？不是心脏骤停了吧？对不对？他已经本人出来讲话了。但你看，所以你们判断起来，
你们哪一个猜对？所以哈、哦，倒下去那一刻很难判断。我一句话，就是他倒下去不能表达，你什么都不要想，即便他不是心脏骤停，你也都应该按哪里？上背部啊，万一错过了就没得玩了。那这个头部的，你错过了，事后按完再来补救都还来得及。我的意思是这样，所以你不要短时间以为你一定判断得准。我已经讲得好像很清楚，抽搐啊，那个是癫痫，但他也没有抽搐啊，对不对？他直接只有一个，然后就倒下去了，是不是？那你看那个主心脏骤停，他眼睛还眨、欸，那你也可以说这个是癫痫啦、啊，因为他眼睛还在动，眼皮还在动，那个也不对，对吧？所以他往上掉，你说一下，哎、欸，好像有一点往上掉，就说凭这个就说他癫痫也不准，因为他手脚也没有抽搐，好、哦，那脸部也没有剧烈表动，如果一直在抽动，你也不能这样判断，有没有？所以你怎么可能在刹那间？因为他那个画面太短了。那如果是癫痫，他既之倒下去又这样，那我们就判断得出来。或是倒下去还会流口水，继续一直流，那我就知道不是心脏骤停，因为心脏骤停倒下去不会流口水，对吧？所以这些都没有，所以有些很难判断，但很难判断没关系，先按上背部。